宝宝是农场的票房保证，但是现在如果人类生孩子，现在开销却是越来越大。不但奶粉变贵，连公立的月子中心也传出涨价的消息。台北市联合医院附设的产后护理之家宣布，从下个月开始要调整价格，涨幅最高达到2×3，大约有1000块钱。而在调整之后呢，每人每天的收费会变成4300到7000元不等。龙年生子潮过后，蛇年还是有不少小龙宝宝诞生。不过现在却传出北市联合医院附设的产后护理之家，俗称坐月子中心，宣布从下个月起将涨价，让不少孕妇大喊吃不消。因为涨幅20%，所以我们就本来考虑要在这边坐月子，现在就不在这边坐月子了。如果住30天来讲的话，这样费用真的很高。北市联合医院表示，为因应产妇陪伴者需要以及有点双涨成本考量，在过年前就进行装潢整修，因此从下个月起，包括中心、忠孝、仁爱以及和平妇幼等4个院区的月子中心，将以不同房型调涨价格，涨幅最高2×3，大约1000块钱，每人每日收费将涨到4300元到7000元不等。它调整这个幅度啊，跟市场行情比起来，都是7折到8折的这个价钱。好，这一点来讲，我们很有这个信心，而且我们也希望能够提供民众更优质的这个服务。北市联医强调，翻修后的月子中心每间坪数至少6坪，价格只有市价的7-8折，而且已经通过卫生署审核，符合收费标准。因此，准妈妈们产后如果想到公立医院坐月子，可得再精打细算一番。记者赖淑敏、林国煌台报道。